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安考玩3C。随着迅雷在作死的道路上越走越远呢，很多我们小伙伴都转向了一款 IDM 这款下载软件呢，可以说在这2年的下载软件市场呢比较火爆。但是这一款软件平时正常的售价都是需要终身制的话，都是需要170块钱的。首先安可今天先给大家安利一个网站，这个网站呢就叫正版中国。这个网站呢经常会有一些正版软件的打折活动包括 Office 然后还有 Win10系统，然后还有我们这个 IDM 这款软件在这个网站售卖的时候是99，现在是还有6天时间吧。但是对于很多小伙伴来说，我可能平时下的东西很少，可能1个月也下不了几次，那有没有什么替代 IDM 的下载工具呢？当然是肯定有的，有一款叫 FDM 全称就是 Free Download Manager 顾名思义就是免费的一个下载管理软件这个就是它的网站。据它网站上宣传它支持是 Windows 和 Mac 系统的，然后可以下载一些主流的视频网站的视频，然后还支持 HTTP、HTTPS、FTP 还有比特种子的下载还有支持代理。看介绍它是完全可以作为 IDM 的一个替代产品来使用的。那我们现在来看看下载这个网站打开是英文，但是这边右上角是可以选择中文。它的网站会根据你的系统来推荐你下载的一个版本这边是 Mac 版，然后如果说你要下载其他版本的话，点下面一排其他系统平台，然后这边有 Win 系统的32位跟64位都可以在这边下载到，然后 Mac 系统的话就点击这个下载就可以。我这边已经下载过了，所以我不再演示。下载完了以后，我们打开下载文件，我们来双击安装。安装完成，我们来启动一下。首次运行，它检测到了有 Chrome 的浏览器，所以它问你需不需要安装 Chrome 的一个插件。好，点 OK。然后我们这边点击添加至 Chrome。 好，已经添加成功。接下来询问是否要安装插件至 Safari， 我们也点 Yes。安装成功。打开之后界面是中文的，然后右边有一个主菜单设置。正常情况现在已经可以正常使用了，我们不需要做一些特别的设置。我们接下来做一个下载测试。它自动识别到了，然后我们点击下载，45兆、61兆、53，速度非常快。我们再来测试一下它的视频下载。随便打开一部片子，然后把这个地址复制下来，点这边加号，它已经自动的识别，然后点击好。它会进行一个解析，
文件名，它这边题目都出来了，然后会有一个选择，我们选择 1080p， 点击下载。这个速度可能是每个网站的问题吧，这个速度会稍微慢一点。好，我们试一下下载下来的文件，播放一下。本期我们给大家聊了聊咱们最喜爱的无线耳机 AirPods 2代。此为铁柱主观综合评估。平台键无线播放没有问题。我下了几个，试了几个国内的都是没办法识别出来的。接下来我们试一下配合有后插件下载百度网盘文件的一个情况。我们选这一个，然后直接下载。这个速度其实对我来说还是比较满意了。虽然说跑不了满速，但是至少不需要去花钱购买会员了嘛。今天的分享呢，就先到这里了。希望感兴趣的小伙伴呢，还是给安口订阅一下。下一期呢，我有3个下载度盘的一个方法。然后我会进行一个这3个方法进行一个对比，趁五一假期这几天在家里，然后做一个对比的视频，然后也推荐给各位小伙伴。好，谢谢大家的收看，再见。